发不留下那段牵挂，情深或缘浅往往都在一刹那，在与不爱间徘徊留恋与挣扎。那时的我和你常常相约在樱花下，是谁醉酒策马，我伺候望断天涯，是谁妙趣生花，我是只谈笑风华，是谁高歌天下，我目送海角月下，是谁波澜四发，我朝思暮语不答。千万次无言的回答，心里忧伤渐渐无情的融化。